大家好，我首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伯克利2014届应用数学和计算机系的学生，我叫马梦丹。我今天没有像其他竞选简历一样穿得很正式，因为我今天竞选的部门呢是体育部的副主席，所以需要更活跃一点的着装。在过去的1年里呢，我参与了很多 BCSA 以前的活动，就记得说，比如说像前几天的那个给2015届拍的宣传视频，然后我觉得在这1年跟 BCSA 接触当中，我觉得BCSA 的整个的活动来讲，特别能让人感受到大家的心态是在一起，就是一旦有一个活动举办起来，所有人能很好参与里面，不管你是哪个部门的，你都能很好参与到里面。所以我觉得我今天来竞选这个原因也是因为一部分是因为这方面吧，也希望能保持住BCSA 这种活力，然后能够继续的发展下去。然后在 BCSA 来讲，我觉得 BCSA 一共有3个宗旨，一个是就是把整个信息整个资源还有欢乐和大家一起分享。那可能作为体育部来讲，我们做出最后一部分，就是把欢乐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在上1年体育部的 VP 沈杰的带领下，举办了很多活动，比如说像3v3的篮球大赛、乒乓球大赛，还有3国杀大赛。我自己也是参与到这篮球比赛当中，所以我听到很多同学给我反映说，这种比赛的效果很好，而且也希望能继续下去。特别是像3国杀这种大赛，就是风靡整个大学圈子的大赛，希望能继续举办下去。比如说，可能没准以后3国大赛不再流行，变成4国杀、5国杀，所以体育部也是会根据这个流行的元素，然后继续举办这种样子的比赛。另一方面呢，在上1年中，体育部和财务部还一起合作，在 Thanksgiving 的时候去了，带大家去Six Flags，组织一种叫春游也好吧。然后，所以这个活动呢，我觉得不仅是可以限制于各种游乐场或者说景区之类的，作为体育部来讲，还更可以把它发展成，我们组织大家去，比如说奥克兰的金州勇士的主场，去一起看篮球比赛之类的。或者说其他有一个什么大型的赛事在伯克利附近，我们也可以去参加，带大家一起去那看，因为这是一个给大家提供一个好的机会去认识新的朋友，而且有一些像比如你看篮球，大家都是喜欢篮球，所以是有共同爱好的同学，所以能促进大家的各种之间的交流。另一方面，我是在我大1的这1年当中，我觉得真正自己去锻炼的机会不是很多，不是说自己不想去锻炼，不想去 RCF， 而是因为一旦想到我就要一个人去晚上去锻炼，就是可能没有这种动力，然后最后就不去了。所以我希望下1年在体育部呢提供一个平台，能够比如说就是惯例也好，或者怎么样也好，就是大家能够一起去。特别是像这种球类运动，你一个人是玩不了的，不能说我在这边打羽毛球，那边是个空场地，所以说可以组织像这种不是大型活动，但是一种长期已久的每周的这种进行活动，能够促进大家去参与到体育当中，然后锻炼身体。然后因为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在伯克利这种环境下，这句话可能更为重要。所以如果大家希望下个学期能有更好、更活跃的活动，更好的。在伯克利的这个学习环境，所以更好身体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，谢谢。